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佩玲，欢迎收看《地球证词》。今天播出的主题是宇宙探索大爆炸之后上集，从亚里士多德、托勒密、克普勒、伽利略、牛顿到爱因斯坦，科学上波澜壮阔的重要发现几乎接近完成。今天很高兴邀请到中央大学天文所黄崇义老师来到现场。黄老师您好。佩玲好，各位观众好。我想今天这个纪录片它非常的有时间感，把我们对于这个宇宙是如何形成的这个探索，以科学家的发现来做这个时间上面的排序，所以是一部很好的科普的影片。那其实我们人类对于这个上天的探索，从我们所有的历史上，其实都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轨迹。那人类想要把自己的力量跟上天去做一个结合，似乎也是所有帝王的愿望。那我们从看一些很古老的遗迹，像是从德国的天文台，那还有从奇迹伊察神殿，或者是英国的巨石阵，似乎都看得到这种轨迹。那想请教老师，就是人类为什么会想要跟上天来做这种好像能力上面的连接？那这样子一个能力的连接，他希望能够达到的目的又是什么呢？我想古时候对不对，这些天文，就是说古时候人他们花很多的时间或力气去盖一个很巨大的天文台，然后去做一些精密的观测。是这件事情其实是跟你的生存是有关系的。比如说古时候的人，你不管是你是农业社会，那你为了要种田，你要春耕秋获等等，这些东西是会跟季节有关系，而这季节你要如何知道这个季节？你必须要对天文有很好的了解，因为天文其实是一个时间的那种导引。是。那所以古时候的人其实具有这些知识的人，他通常是在统治阶层。所以比如说凯尔特人他们的领导阶层，比方说叫德鲁伊，其实他们就是一群具有天文知识的人。是。那一样是在南美洲这些印加帝国等等，他们也是一样是由一些具有天文知识的人当，比方说祭司啊等等。那国王或是其他有能力的人，他们是需要这些知识，因为这样子你才能够生存下去嘛，对不对？那另外其实是在更古老的时候，在农业社会之前，比如说你更古老的时候，你今天如果是在打猎，打猎以前的人，比方说你可能一出去是好多天，那你是在晚上打猎，对不对？那你要怎么？你为了追捕野兽，你可能会一直跑。对，迷路了怎么办？迷路怎么办？所以说，天文学家或者那时候的天文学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让他们能够回去，就是它包括方向的指引等等。所以天文在古时候对人来讲，它才还是跟生存相关的。如果是基于这样子的一个需要，我们看古代不管是所有的君主或者是帝王，都好像有配备这种像占星师。所以占星学，我们能不能视作是天文学的前身呢？从占星，然后到纯科学，我们应该说比较科学，而不跟占星有关系，其实是蛮晚的事，大概一直到大概牛顿以后的事。即使到了牛顿，其实牛顿大家也是认为他是一个神秘学家。像牛顿之前，克普勒他们也都是占星学家，同时是天文学家，也是占星学家。是，所以说一直要到很近代，我们天文才是在独立出来成一个科学。那我们就来谈谈这些原来就是有占星背景的这样子的这些天文学家。那首先我们先谈谈这个亚里士多德。那亚里士多德，我们对他的认识，大部分都觉得他是个哲学家。那他最有名的一句名言就是“无爱无师，无更爱真理”。亚里士多德可能他对于天文的研究，就是他为了对于真理的追寻而衍生出来的。那是不是可以请老师就亚里士多德他科学上的成就来跟我们谈谈？亚里士多德在我的概念里，他比较像一个博物学家。是，所以说他对自然的解释，譬如比较偏现象学。比如说他可以解释万物，他用4大元素，有点类似佛教的方法。他比方说地水火风那种东西，那具有4大来解释所有的东西，或者是另外一方面，他用比如说地球为宇宙的中心，或者是地球不动，那是整个天在动。那这些现象，其实他就是告诉人家嘛，他是很容易的解释，就是说，如果比方说是地球在动，而不是天在动。
那这样子，我们比方说你丢一块铜板往上，那这一块铜板是不是应该就会跑到别的地方去？因为地球在转。是，所以但是这个是很直觉的一种感觉，所以他用的现象。就是说，它比较偏向那种现象的解释，但是从它的现象里面，它当然也建立一个体系，就是说，它以地球为中心，那它也尝试去解释各种，比方说，它就可以尝试反驳其他不同的道理，对。那如果遇到没办法解释的现象呢？比如说，他说，那天空的星星为什么不会掉下来？那他就认为说，那天空的星星跟地球的东西大概是不一样，所以他就用的是一种从现象学上面来解释各种东西。是，所以说他就认为天空的东西可能就是另外一种元素，有人叫第5元素，或者人叫以太构成的。那地上的东西呢，可能就是像我们地水火风这种4大元素构成的。那如果不是4大构成的元素，跟不是4大有什么差别呢？比如说以太或者第5元素构成的东西，它可以在天空中不会掉下来，比如说星星啊、月亮、太阳等等。它直接把它解释成另外一种东西。对，那如果说像一般的东西呢，你把它丢到空中，它就会掉下来。所以它是一种很直觉的，可是它的这种东西其实是很常识性的，所以它的解释方法其实是会跟大家的一般的常识是一致的。是比较容易被接受。对，很容易被接受。那其实说实在，以我们现在科学的理解，就知道事情并不是如此哦。那接下来的这个托勒密，他对于这个现象的掌握又更精确了。他竟然有办法去预测每一个这个行星它出现的时间，可是能够预测跟知道它为什么会这样走，其实是有距离的。那托勒密对于当时的人的影响又是如何呢？我想托勒密他用的理论当然就是从亚里士多德，他还是以地心为中心，那所有东西就绕着所有天空中的天体是绕着地球而走。那他比亚里士多德更进一步，就是说他用一个尝试用的数学模型，然后来解释天空中的运行，所以这一星球的运行变成一种可以预测的东西。但是我想，如果以现代科学来讲，我们看人就知道，你能够预测一个东西，不见得你的理论就是对的。是，对，所以说他虽然当初因为他可以预测的不错，所以说当时人当然就认为他的理论是对的。可是因为我们知道他的理论其实是不正确的，所以随着时间越来越久之后，他的预测的误差就会越来越大。所以一直到后面的人就开始对他原始的模型开始有一些怀疑。是，其实像是托勒密，他还是基于地心说这样子的一个理论基础来去做预测。那也是过了1000年之后，才有哥白尼这是日心说这样子的一个说法。那其实就一个这么长的时间，好像在科学上并没有什么太多不同的一个成就出现。那这个1000年的这个空白，是跟罗马帝国的衰亡有关系是吗？我想第一个就是罗马帝国衰亡之后，一些希腊的知识就是有点流失掉。但是我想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其实跟当时的宗教气氛是有关系的。因为当时是整个基督教文明，那它控制了所有的一切在西方上面，所以说他们认为因为地球是上帝制造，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完美的东西。所以说你就不容易就不容探究了，对，不容易你去质疑它。是，所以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宋朝的时候，中国发现一个很亮的超新星，那所以当然我们就在宋史上有记载。那当然在北美洲的地方也有人看到，韩国、日本大家都有记载，可是在整个欧洲却没有这个的记载。那就很奇怪啊，应该大家都看得到啊。理论上应该大家都看得到，对，但是就有时候是你不容易去探究，或者说大家看到了不敢讲。所以真的科学要能够发展出来，是必须要它的一个环境来去做配合。对。我们再来谈谈从地心说到日心说，这1000年的这个时间，其实是有好多个科学家他的理论来去做贡献的。那中间就包括这个哥白尼，然后克普勒，然后最后是由伽利略他发现这个望远镜，然后能够有很精确的观察，才能够把这个日心说来做定调。那在这个过程中，其实我们简单的
的几句话好像就讲过去了。可是如果像老师说的，当时的这种社会氛围，你要去提出一个完全不同的一个说法，其实是需要相当多的努力跟反复的证明才有办法达到的。对的，因为我们来想，其实日心说最早并不是在哥白尼，在古希腊时候，其实已经有人提出日心说，那就更久了耶。但是因为当时他没办法理解，很多没办法解释的，以当时的知识没办法解释。那到了哥白尼，他当然就是因为觉得当时的托勒密模型已经没办法好好的解释我们看到的行星的运行，所以他提出了日心说。可是哥白尼他自己并没有把日心说发表，一直到他过世。是，我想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哥白尼的日心说，他把太阳放在正中心，对不对？所以说他所预测的运动其实并不会比托勒密好很多。虽然说它的模型很简单，托勒密是很复杂的模型，它要去都非常复杂的模型，一般人又难以理解去推翻它。那你模型越复杂，你参数越多，那你可以调的东西就越多。就理论上通常是这样，一个模型如果很多参数，那你可以调整你的参数来跟资料吻合，对不对？那哥白尼从理论上来讲，它的模型很简单，可是因为它能够预测，因为它把太阳放在中心。其实托勒密的模型里面，地球并不是在圆的中心，地球是有一点偏心圆。OK， 那但是哥白尼把地球放在中心，所以它有些预测并没有很好，一直到，所以说我想这也是另外一个原因，他没有办法很有把握发表他的，当然自己都会觉得比较心虚一点。对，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当然是当时的气氛。是，不过当时已经开始文艺复兴时代，所以开始人们对观测现象开始从达文西之后，对不对？我们大概开始真正做观测。我说在更早以前，可能大家连实际看到东西都不会去做它，都不会去把实际的东西记录下来。是，但是到了文艺复兴时代，大家开始会真正去记录，或者去实验，或者记录这种东西。那克卜勒他就是，其实他采用的就有点类似托勒密模型的一种偏心，就是不是把太阳放在正中心，他把它放在一个椭圆的一个焦点上，那他之后就可以很好的预测，所以之后就大家会很容易接受。那其实，在哥白尼太阳中心理论之后，对不对？有一些人其实也去鼓吹这个理论，可是这些人反而被，比方说当时的教宗或烧死了，好可怕。对，他这个是大概在其实在 Galilei 发现那种望远镜之前，大概10几年而已的时间。所以说，当然 Galilei 他就是完成了整个从哥白尼、克卜勒等整个下来的太阳为中心的学说。所以其实伽利略他可以用科学的方法来做这样子的一个印证是很重要的。那是不是可以请老师来谈谈这个伽利略他在这个关键时期对科学的贡献呢？好，我想Galilei他最主要就是说他使用的望远镜，而这件事情在过去几千年，事实上是从有人类以来，我们开始看天空以来，我们都没有办法把天空看得那么清楚。所以但是你有了望远镜之后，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仪器，让我们可以看到的天空或看到的现象呢，就变得非常的大。我们所看到的宇宙就比以前大了非常多倍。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事情，就是说我们的理解就会比以前完全不一样。而且望远镜这件东西是每个人都可以去使用，每个人都可以看到，所以说这件事情是每个人都可以去验证的。所以说就变成不是说你有一个仪器别人不能看这样子，所以说变成就是这件科学这件事马上就会传播，而且是会让所有人都能够相信的。当然 Galilei 他后来还有一些很重要的贡献，就是说他发现的，比如说你把2块不一样重量的东西从比萨斜塔丢下来，那你发现他们同时到达了地上，那这件事当然就引发了后来牛顿的重力理论。那事实上后来有一些人研究说，其实Galilei 他可能没有真的去比萨做实验，他可能只是用一个他所谓思考的一种理论去推出这个结果。不过这件事情不是很重要，至少他讲出了这件事，就是所有的东西加速度会是一样。
那谈到引力这件事，我想这时候牛顿的出现就很重要了。那说到牛顿，我想所有的人都会，小时候都会听到一个故事，牛顿是因为坐在苹果树下被苹果扎到了以后才发现了这个引力。那但是在这个影片里头有提到牛顿对于引力上面的贡献，可是并没有提到牛顿对于空间还有对于宇宙这边的一些看法。那在爱因斯坦出现之后，其实对于牛顿对于宇宙的看法其实又有修正。那是不是可以请老师来跟我们补充这个部分呢？好，在牛顿的理论里面，他认为引力就是说，所有的物质都有引力，对不对？它是一个独立的一种力量。是。那我们的空间就是跟我们所熟知的一般的空间是一样，所以说这个万有引力这件事跟空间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可是当后来爱因斯坦出现以后，他发现就是说，其实引力并不是一种力量。爱因斯坦是发现说，其实重力它并不太像一般的一个力量，重力比较像是空间中的一个几何的性质。所以你有一个重力，其实它就对空间做一个扭曲。这样子，所以说他们两个的概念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在对重力和空间的解释是完全不一样。那老师刚刚说这个空间中这个几何的性质听起来实在一般人不容易理解。那老师是不是可以用一些例子来做说明呢？举例来说，就是说我现在如果重力越重，对不对？那你的整个东西就会，整个空间会有点弯曲。那弯曲的空间是什么样子？我们可能就很难想象。那比方说，如果一个星球它本来是被太阳挡住的，可是事实上我们还是可以看到这个星球，因为这个太阳，这个星球的光线它是一个弯曲的，它本来往太阳的旁边跑过去，对不对？它会受到太阳的吸引，然后又跑到前面来，就是它会绕过太阳。是，所以就是说，因为我们本来会觉得说光线应该是走直线的，对不对？可是因为太阳周围重力非常强大，所以整个空间有点弯曲的。是，那你光线沿着这个弯曲的空间在跑，那所以说我们发现，光线好像不是在直线上。那在影片中，我们虽然看到这个牛顿他对于引力上面的贡献，可是他却没有提到这个牛顿他对于宇宙里头时间跟空间的这个看法。那在200年后的这个爱因斯坦，其实对他的这个时空的看法有提出补充。那是不是请老师可以跟我们来谈谈牛顿跟爱因斯坦他们对于时空看法上面的不同？OK，像牛顿的话，他对时间跟空间，他认为是一个独立的，就是说时间跟空间是没有任何关系。所以那自己空间有多大这件事，牛顿并没有很明确的讲。那时间有没有过去，有没有无限，或者从哪里到哪里，这件事也没有很明确的讲。但在爱因斯坦的理论，或者在爱因斯坦的想法里面，就是说时间跟空间这两件事是不能够分开的。那时间跟空间不能分开这件事，比如说我们可以用一个很简单的讲法来，就比方说，如果有一个人在一辆火车里面，那这辆火车我们如果都不知道它的，假如说你都用布把它盖起来，所以假如说它里面的人看不到，那这辆火车如果说开得很快，那火车的中间，车厢中间有一个人，比方说他往车头跟车尾射了2道光线，对不对？那他当然就会发现说，火车上面的人会发现说，这2道光线就同时到达了的车头跟车尾。假设是这样。是。那个我们如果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如果你今天是在火车的外面，那火车往前开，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你光线，那光，爱因斯坦的理论里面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光是定值，就是说你不管在哪里测量，光速都是一样的。所以说，你如果是在外面的人看，你会发现说，前面的那一道光，往前的那一道光，因为火车继续往前开嘛，所以它光要到达前面的车厢是要比较久的时间。那后面那一道光就往后车厢射去的那一道光，因为车子一直往前开，所以后面的那种车门就会继续往前，所以你所走的距离是比较短，所以你是不是光线会比较早就到达？所以你会从外面的人来看，这2道光线是不同的时间打到
车厢的两端。是，所以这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说，时间，我们所谓的时间的前后这件事情，其实是跟你的速度或者你所在的空间是有关的。其实这就是爱因斯坦最重要的一个那种看法。是。那从这些看法以后，他又可以推出了很多，包括空间弯曲的这些事情，而它这空间的弯曲又跟质量有关系，那就构成了爱因斯坦的它的重力理论跟牛顿的重力是完全不一样的。那其实爱因斯坦他对于时空的这个看法，其实是超越了我们直观的一些观察，尤其像是光速，我们一般人根本没有办法有能力去测量这个光速的它的速度是多少。那爱因斯坦他对于宇宙的形成的这个空间的看法又是如何呢？爱因斯坦一开始他提出广义相对论之后，他把他的理论用在宇宙模型里面。那这个时候出现一个问题，为什么问题？就是说，爱因斯坦虽然是比牛顿力学好一点点，可是他们描述的现象其实是很类似，都描述重力。那我们知道，所有的物质都有重力，所以你只要有重力的话，那你自然就会有一个吸引力。对，所有的物质要么你要在运动当中，要么你就会互相吸引，然后或者膨胀这样子。可是，所以爱因斯坦呢，他就觉得这个结果蛮奇怪，因为他在心中他相信说，这个宇宙呢应该是永恒不变的。其实这是一个信念，而这种信念在从爱因斯坦之前，就是大部分人对宇宙的信念大概都是这样子。就因为宇宙你如果要去讲有一个开始或是有一个结束，都是很奇怪的。因为很多人就马上会去问一个问题：宇宙如果有一个开始，那它的开始之前是什么？对不对？所以所有的当时候的人，包括哲学啦，或是科学家，他们大概都会宁愿相信说，宇宙是一个永恒不变的东西。是，所以爱因斯坦为了要让他的广义相对论有一个解，也就是说我们知道都有重力在吸引，所以他就提出一个叫宇宙常数的东西。宇宙常数它的作用当然就是抵消这些重力的吸引力，那这样你才能够得到一个平衡的稳态的解。它才会是一个静态的状况，对，它才会一个看起来都是一样，而不会是在膨胀或者收缩的宇宙这样子。所以他对他的这个，他就提出了这个看法。可是后来我们发现的时候，哈勃定律，宇宙在膨胀之后，爱因斯坦就觉得说，提出宇宙强势，它是人生中最大的错误。我们对宇宙的了解是等于是一个科学家等于是像接力一样的去完成我们对于这个宇宙了解这个庞大的知识。那至于现在的我们，其实也是在这个知识其中的这个接的其中的一棒而已。那也许我们有更多的证据了解之后，说不定未来我们的子孙对于宇宙的了解又是另外全新的一页。那今天非常感谢老师来跟我们分享，感恩。也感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希望下次同一时间继续收看《地球证词》，感恩。